在欧美银行业面临危机的形势下，欧洲中央银行16号召开货币政策会议，决定将欧元区三大关键利率均上调50个基点，这是自去年7月开启加息进程以来，欧洲央行第6次大幅加息。欧洲央行当天宣布，自本月22号起，将主要再融资利率、边际借贷利率和存款基制利率分别上调至3.50%、3.75%、3.00%。欧洲央行并未说明下一次会议加息幅度，仅表示利率调整取决于未来经济数据、通胀走势以及货币政策传导强度对通胀前景的评估。此外，欧洲央行将欧元区2023年经济增长预期上调至1.0%，将明后两年经济增长预期均下调至1.6%。欧洲央行行长拉加德会后表示，欧元区经济在2022年第四季度停滞不前，高通胀、普遍存在的不确定性和更严格的融资条件削弱了私人消费和投资，经济增长前景面临下行的风险。此前，外界普遍预计，受西方银行业危机影响，欧洲央行会减少加息幅度，甚至暂停加息。分析人士指出，欧洲商业银行普遍存在瑞士信贷类似的流动性问题，欧洲央行加息政策让流动性更加紧张。欧洲央行也是受美联储加息外溢效应被动加息，欧洲的银行业前景更加堪忧。